各位老师好，谢谢大家哈，中午前来大家可以慢慢用餐一边听哈。然后这次呢，其实不跟大家讲说短讲，而是说我们要做一个增建活动。为什么要做增建活动？其实因为我们教发有接了一个高中品计划，那高中品计划希望由我们这个实践大学高雄校区做这个环讲沙龙环讲，因为以往我们都有做窗内的话，需要把它推播出去，推播到伙伴大学。所以刚刚我批的那些伙伴大学也是我们增建的对象。那一样就是我们这增建活动，我就照讲义里面说了那其实是依据这一个因为我们教育部有奖励区域教学资源做整合。那沙龙活动是我们这学校想要推给其他邻近的7所大学那这个短讲我们要推短讲那短讲我们其实也在教发里面推了大概好几个学期那也有小小的一些成果那这个短讲我们就当做种子学校推出去。那短讲我相信老师们或多或少也清楚。那如果不是很清楚，我待会用一个网路就是那个影片跟大家说明一下。那这个呢就是要增影片短讲。那短讲呢基本上就符合15到18分钟。那这个要分享什么？其实在这边其实在座有几位老师也参与过我们的教发的这个沙龙短讲，大家也知道，就是说用15到18分钟，你可以分享你自己的专业或者一些特质。那比如说亲身有一些体验，然后大概以这个面向深耕品格实践生活。其实这题目很广其实你就要分享你的奋斗史，或者是你的挫败史，然后给大家有觉得说，因为就是要让他正向看待等等，我觉得这很好发挥大家都很聪明那这个部分只是说你在录你自己要分享，那必须要上传给我们要增建你短片15到18分钟这个部分。那因为我们自己高中品建这计划，其实另外一个资源就是要建一个平台。那这个平台呢要建的时候，其实它一开始要铺成一些作品，那这些作品就来自于这一次增建的内容。大家老师知道OK， 那你们边是有问题都可以提问那这边有讲我们活动为什么我们会办在今天这些抓的时间点就是希望也不要太晚，因为我们活动是定7月1号到9月30。那为什么要选择6月底因为刚刚我就想这一周也是都期末考周啦那趁着期末考周之前那我们赶快办一个说明会，因为不然老师暑假可能是有他的活动。但是呢，透过这个增建活动也说明如果我们的活动是7月1号到9月30，所以我们可能在这个平台上建好，把老师的一些内容铺成放在这里面这平台上。那我们补助对象除了我们自己南实践之外当然还有7所伙伴大学。那其实也希望呢，我们透过这个计划，可以把我们的短讲不止利己可以把它推播出去那伙伴学校有哪些因为我在座看起来都是我们南实的。好，这个呢短讲的分享呢是针对教职员，也就是说只要你在中山、雄大、高一、一手、东大、还有屏大、高师大，或者我本身其实都有在做这样的动作。那这些呢，你只要有认识，我会觉得你就鼓励他来投件。那投件怎么投件呢？那待会会说明所以一样重点就是说，如果你有认识的这7所学校，它是教职员，都欢迎他来分享，来投稿。那内容呢，刚讲了，就品格深耕生活实践，其实就只要把你的很有启发人的，就是那个动机让他怎么去正向看待，或者是你们分享。像上次我们就请老师们，他就分享他的慢跑，从慢跑里面体验他的人生观。有的人是用留学或求学角度或等等，那我想说这个都很容易拿捏那重点就是说，在我们第2点一样，就是你短讲的题目，就是你的名称不一定要完全符合这个名称，你可以自己定比如说有人是说跟慢跑对话，它不一定要变成品格深耕或者生活实践，因为他正在慢跑里面。有的老师说，他练太极，他有什么想法，那就练太极的名称等等
好，那再来第3点呢，一样就是我们学校啦，因为刚好都是自己人自家人，就是我们其实我们教班有提供一些资源，也有买一些设备。如果你觉得或者是本身你也想要增建比如说庆妈老师他想要增建，他想要投建，但是他那个手机或设备没办法提供他做投建的动作，这时候我们教吧就可以运用我们的资源，比如说请你到一个场域里面，让我们拍着你，当然可没有观众，我们没有观众我们拍着你，因为他只是在做个短片等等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可以提供技术来协助了所以老师们，如果你只要准备你的内容，那剩下的就交给我们教吧帮你做好。OK， 那一样呢，在这边呢，如果要投稿的老师因为我后来发现就是你要投稿，因为它毕竟是15到18分钟。那其实你可以一开始因为大家都有 Google， 有 Gmail， 老师们没有 Gmail 举手一下。其实我们现在 G2 也是 Gmail， 对不对？你可以用你的 Google 先上传你自己的影片，这个呢就是等于说你先上传，然后我们也可以先看一下这等等，这在第4点的部分。好，那这边呢，老师除了你要提供这短讲内容，其实就是影片之外。还有一些文字稿，就是说你可能你讲内容，因为你内容你可能要铺陈，都有一些你自己要叙述的内容，你就把它打成文字稿，就一并给我们。因为当天也不是说当天，就录影的时候，其实有可能你会照着 PPT， 就是也不是对嘴就是你会看到 PPT， 这样叙述的想法，那你可以给 PPT， 那我们这个内容还有一些回馈问卷，就像是我们。每次办活动都有回馈问卷，那这个制式的格式我待会会秀给大家看。那因为要的内容其实也不少，所以我们会有一个检核表，你只要做哪些事情就打勾。那主要精神还是影片。那影片里面讲的内容要不要把它变文字稿 ？OK。好，那我们这边是说这样的因为毕竟这些教育部计划其实还要重点要看产出了，所以呢。如果受补助的老师们，那我们希望说配合我们的推广，那其实有可能我们会有一些比如说您是个典范，我们请你来铺陈说明一下，那这个可能会有一些活动，那这个部分在这边有特别讲，这个是以上就到我们补助的原则。好，那当然要启发你们的投件动机但你们不可能是因为这个原因，那这个每一件呢，跟那个在座老师那个资源讲一下，就是我们会成立一个审查小组，那针对比如说这次我们突然大受好评，又投了40件，那我们当然要甄选，因为最多补助假设补助20件的话，我们就会请个审查小组去审。那审核的内容依据什么，我待会会说。那最高是8000块，我是说8000块也不错了，因为你只要录个影片，然后文字稿，就大概这些。文字稿、PPT 等等这些那重点是老师，如果你意愿，那当然我们都会协助。那这个部分是我们上限会是8000块影片。其实说实在，有时候像你看，有时候自拍神经就拍了，然后录影你就开始讲，分享15到18分钟，这也可以。OK。好，那一样呢，您就是因为我们期限是到9月31。那9月31的时候，我们用最快方式就是怎样子？就是说，你就因为自己都有 Gmail， 你只要有 Gmail， 我们都有 G2 信箱，其实基本上你就有 YouTube， 你就有上传的权限。那你可以把影片放上去。那这个影片呢，其实我们待会会说就是影片规格我们没有特别限制。那其实你只要可以放得上去 YouTube 格式可以支援就 OK 了。那基本上。你影片，因为你影片是放在 YouTube， 那还有其他等等档案，其实等等档案包括检核表，那你可以透过 email 传到这个 TLDC2、G2.exe 等等，这个是我们教发的公共迹象。那如果你要确认说你到底有没有投件有没有成功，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打电话到我们登记。原则上我们也会主动告知因为你有给我们讯息，我们看有没有些增件的部分有遗失的不会说你们投了之后我们就不会管
OK， 那这边第二点就讲，你增建资料必须完备啊。如果这边完备等等一大堆的，那可能就你必须就是等于说你没办法授予一些补助或等等，这个是我们特别写的。那原则上只要你有投件，我们都会协助你把它完件，就这样子。好，那这个是申请文件，就是特别把它列出来。其实看起来好像蛮多，其实还好啦。检核表哦，当然会秀给大家看哦。检核表影片档，那格式不拘，那就录15到18分钟。哦，你也不要录太多哦，太多会扣钱。15到18分钟，原则上哦 ，OK。那文字稿哦，我跟各位讲哦，为什么会特别列这个？因为教育部的补助啊，它要有一个准则，它其实它依照就是你的文字稿。哦 ，PPTO 等等要几页以上，所以我们这边为什么会特别写3000字以上？因为它是这样子叫你要依这样子给奖金，哦，所以呢，如果您叙述的内容非常多，越多字越多越好了，哦 ，OK。那有些话你可以一直回，复制一张复制一张，有的说有些话你一直要强调啊，不算是字数。然后 PPT 也是一样，还有回馈问卷等等，还有这个，因为毕竟有时候你讲。那资产就是你自己，但是我们必须要把你推出去，哦，就是把这个分享出去，所以资产就是必须要授权给我们，好，这边也要麻烦听一下。啊，当然这个因为这属于奖金的，所以呢就特别要写个个人理据收据的部分。那这些申请文件呢，其实我们都放在这里哈。比如说像检核表，它长大概是这样子。比如说影片档你有没有？这就是检核表。你有没有？我就把它陈述起来。你有没有符合这个样的一个格式？就格式不拘啊，有没有15到18分钟？那上传的网址，其实你只要做这个，我们就看到了。好，那你如果完成，就可以打勾。那是不是3000字？我讲过了，因为教育部要给奖金，他叫我们一定要依据这个。老实讲，教育部的钱是不好得的，因为它规范非常多。我是跟各位讲，老师们讲就是说，如果你希望奖金多一点，我当然知道大家不会因为奖金的问题，但是如果奖金呢，一定会跟这个字数有关。我只是讲说这样子。当然 PPT 也是一样，你的越多张图越好，图要，比如说有些人光去一个那个东沙群岛。他去拍了很多张图嘛，你就把图放上去。OK。好，那活动问卷的回馈单，我们会有回馈单哦。那个回馈单的部分就是像，就类似这样，这个各位应该都填过了，就是这样。我们自己学校其实都知道这个，然后外校可能如果你想要请他来投件，我当然欢迎哦，也麻烦各位啦他就要再写这个form出来因为他这个也是种活动，我们都会放在里面，所以不管他是专任、兼任，行政人员，在这个7+18所学校都可以投件，等等。那这个是，那第3个著作授权书，我想，就类似这样你只要签署愿意授权给我们去使用，这样就可以了。还好。个人收据我就不用特别说了，就是因为我们最后核发多少，就会请你跟人写下。OK， 好，大概是这样子。好，那你们一定会有些老师其实我想问一下就是我们教发办那个窗内门外沙龙活动，沙龙短讲有没有还不曾参与过的？还是有几位老师，所以呢，我的意思是说，其他外校也会遇到这个问题。那我们呢，其实就会把一些短讲的技巧，因为我们在办这个短讲之前，也有请几位资深的，就在短讲界颇有名声的老师亲自来我们这边跟大家说明怎么短讲，怎么做好短讲。那之后也有其他的老师们在这边愿意奉献1个小时说明。
那这边的影片其实我们都放在这个网页上，那因为我们后来也有公告在系网页嘛，你就点进去，那这边其实我们教发所有的内容，那我就其中点一个啦像这一位老师如果大家常看他去公视做短讲的话，他有做节目啦，跟何佩宇何老师这个学校网络太慢，应该在这打架里罗图之上。这个呢，大家看，这个大概在今年的1月12号，我们就邀请他在公视主持节目，何佩何老师然后如果你觉得很好奇，就打何佩，就知道他是什么来历的人。那他会跟大家讲怎么做短讲，那老师们可以去看。好，这边都有说明。老师说，短讲怎么做？这边有。那当然还有几次我们有请老师们就是学校老师们分享这个，你就可以参照说，我怎么做短讲？只是你们在录的时候你们没有听众，因为我们是要增建，所以就是我们会被你说你会做一个笔记，然后你再讲，所以你可能用一个笔记一边讲一边陈述，对不对？我有问题那你这个回馈单你放在 YouTube， 那谁在听？没有，我们没有放在 YouTube 其实，那个像这个内容对不对？原则是，比如说我们自己学校，我们愿意参与的老师，我们是不是有公告在网页上？是有那个学校网页，还没。我们会把它公告在学校网页，因为其他学校端其都有了，因为我们有那个发韩文过去了。那我们学校校内的，我们会今天说明会完之后，我们会放在那个学校公告里面。它有很多附件嘛，那你刚刚讲那些影片只是放在 YouTube， 其他呢就用 email 寄给我们就好。我再讲一次就是我们会把这个活动公告，它大概会长得像这样子。就增建计划我们会公告了，那你就像是我们那个，对啊，很要慢。这里了就像您可以想说，就像师生社群一样，我们要办之前或办会放，或者是办之后放上去。那像影片的部分呢，刚刚影片其实就在这个网址里头。那短讲的增建内容。其实我刚刚讲 PPT 就是来这边来它会有这些，我跟你讲有这些，那我们会附加很多附件，就在这里，1个、2个、3个等等。老师知道我们会公告有附件，就像是你在申请师生社群一样，有很多核销的申请书或等等，你就把它下载。我们校内可以用这种方式那校外的话，我们就要我们透过学校告知他们这件事情。因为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就是你怎么做回馈这个回馈是你们做的还是？我们已经做好了，就在上面打就好。自己写啊，自己写啦。就是你没有观众怎么去写那个回馈单？我的意思。就是你自己写啦。对，你对这个活动怎样啊？你参与这个活动所以你回馈给我。我还以为是要你所有的听众来帮你回馈听众就是你记录对，对这个我们高中品这个活动我还以为是要对听众嘛，不是对听众，是你自己。所以你看，是你自己投件的，对这件活动你觉得怎样？我想，因为讲的是我单项讲，老师们有任何问题都可以问。他就这边讲短讲知心的
因为那一场其实我没有坐在里面，因为刚好又要开会，这边都有。我还有一个问题说，你说那个核销8000块，你还有个人领据，那你那个人领据的话是不要自己写，你核销的内容，你只能核销3个没有，因为有些东西还是你写，比如说住址啊。对，所以他写金额不用写，金额是我们写。原来是这样的。其他的杂项的开始不能报。其实我们就是，比如说你被核发是8000块，你就是8000块，我们不管细节你这8000块是还要变成公平计收，不用了啦，不用了，我们就把这个最后弄给你，因为我们要的是一个影片影片对，那影片这8000块的还盖你所有花的精神在里面。那你最后还要录一个 CD 给你，对不对？对，这个 CD 是对，最后你再回传给我们 CD。PPT OK， 那 PPT 的部分回馈单授权刚刚都讲过了，还有个人收据，这边可能就是你把你个资填上去就好，不用填几千那个是我们合的 ，OK。所以你看，你们被邀请转讲，你们没有写金额嘛？你们只写个资那部分。那第7点呢，跟大家讲一下，因为你会发觉说，我们已经上了那 YouTube， 为什么还要一个光点？那我个人觉得光点其实我们是便于自己在内出，所以这个部分就是一样，就是比如说我们在校学生、在校老师教职员就没差，就光点给我们教发东西等等，你就不一定要邮寄。那大概这个是我们增建的一个，你只要完成这里面的检核表就对了，这样。那我们核定的一个条件，那我再说明一下我们核定的条件是什么因为除了字数之外呢，其实我们审查作业其实会根据你的符合程度，你的规划没有符合逻辑，那是不是方便我们后续做推广？是不是内容的安排有适切性？那当然这个部分只是打一个评分，那这评分当然跟你的奖金金融，就是你的个人的领据金额多寡还是有关系的。那增建活动就是今天6月23号今天 ，OK。那我想说大致上是这样，因为这边都有范本。老师们可以播我可以再播。中地主任也是有参与比如说有些老师呢就分享他的，比如说你自己的主题都不知道讲什么，都可以进去里面看。美国生活与人生体验，就在讲什么。其实我个人觉得你只要能打动人心然后简单的几个。这我们去荷兰参加一个朋友的婚礼，这个是旁边的，他们家旁边的一样，他就用。其实短讲有时候也不一定要很多文字，你可以用图片，然后再加上你的讲解。当然你会说没有图字，没有文字那也不好，因为文字要有一个文字稿。然后这个稿是他们的。我们这边有一个范例，就是很多大概几位老师这个学期有参与，然后我们这学期大概办了11场。所以11场应该都会在里面。那后续会办19场。所以在座老师呢也欢迎各位投入。有没有任何问题的？不敢结婚，所以要花很多钱。那这个是就我女儿她。刚刚那个陆峰老师有跟我讲我想说大家既然都来了，我刚才讲我们下学期要办19场，对不对？那我相信大家都来了，一定有这个意愿，那大家都可以微笑。那我就开始邀请大家那个就等于说你会收到我邀请，就是我们下次会请你来讲，等等。老师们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断过，就来个是这样断掉。资源团队，现在的都在的，那个猜测。对，你只要愿意，我们就帮你安排好了。
其实他们很好哎，真的很好啊，我觉得你要正向一点哈。其实我女儿有时候讲话很有前瞻性。好羡慕她，漂亮，结果跟在后面哈，都不能遮眼睛，他们玩那个鬼抓的，真的有几个还讲完，所以他真的打好了。但是我们真的思考逻辑真的不太一样。好，那这就老师就是那个名单之类的。就是毕业旅行，他会要求你一定要讲多少。好，现在3期班，各位老师，还有我就觉得还顺便拜托其他老师，如果老师你有认识其他那个高中品的，你也可以推荐。那老师也不要怕说，我推荐的，那我不是就不会上了吗？因为有那个竞争效应，是不会的。其实呢，我相信这个名额可以很多啦。OK， 那现在就拜托老师，你有认识的几所学校，我再讲一次哦。这个要跟他接触吗？你有认识的这其他7所学校的教职员，教师他也是今天老师也没关系都来分享那请他来投件。OK， 是不是还有没有什么问题？不然我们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们要开门要放人哦。我跟你讲其实呢，我个人觉得我们要的实际是那个短片，其实但是教育部的潜质来的，它不是用短片就决定你到底要多少，它还要依据你的图片、文字，就教育部的潜就是这样说。所以你刚刚所写，比如说你要陈述的讲话很口语化的，就打人来自进出会，被邀请来就是讲话。那淑萍老师，淑萍老师是我们这学期在乱的，就是说他并不是政治政见活动，是平常就有在分享。对，我等于说我们不一样，跟他们不一样，就是你们可能没有听众，因为我们，老实讲他们来讲，最多每位老师也只有800块而已，但是用这证件，因为上限是8000块。好，不要太违例我们大概就是基本上就是用这一种推播出去更快。你文字版一定要跟你讲的东西一模一样。原则上啊，不然没有不用一模一样。对了，就是反正就叙述性也可以，叙述性。你搞不好有的时候你很多你文字那个讲的口语没办法表述的，你文字可以指出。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国宝老师没有了。中定主任有没有问题？中定主任其实这一次也有分享，国宝老师也是有。他太多东西了呀！我去年去看他的毕业展，他吓呆了，你知道吗？他们的同学真的是。谢谢大家。所以他们系为什么这次招生招的？真的哈。这有正向关联性。他那个真的是很有看头，没有我们想象的说应周期的紧张。希望能杀出一条线。转型成功。真的很厉害。老师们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呢？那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把它贴到网页上，附件都有。也期盼老师们尽量跟其他你认识的这7所学校的教职员、教师连兼任都没关系，来投件。接任也可以。OK。原则上，其实我都希望，因为就针对这7+1所学校去推广，这是我们拿了这一个教育部的钱，也必须要执行的一件事情。你有没有丢出去给那个学校？有都有丢到窗口，但是对，其实窗口就怕说他没有完全推中，对，所以我觉得说就是点对点，人对人这样子。你那么多那个公文人家顶多就是拖上去，对啊，流水账的。其实你这样讲，我们也是有时候这样做，所以我们都。